我受不了了，快点快点，你们家孩子慢吞吞的。过年谁不喜欢过年？一屋子闹哄哄的亲戚，没一刻安静。我的家庭也太吵了。王小明，生抽没了，帮忙买瓶去，顺便再瓶可乐啊，再烧瓶醋。新年一到，我就是这个家的外卖小哥，别人家的孩子在家里看电视，我却要在这跑腿吹冷风。我不喜欢一直跑腿。这是小猪仔，我外甥的小明，他是我一手带大的，所以呀，有点被我宠坏了。这辆车时间长，路况差，不适应，每次一回家我浑身疼，我都不想回家了，这么远。美玲啊，给我们唱首歌，你唱歌好听。每年都是这样，白天闹完卡了 OK，半夜又来个大合唱。小明，你能帮奶奶买包面粉吗？小明，去买一卷炒米椒。再烧两头蒜。哎，帮你带点零食回来。收成没了，去买一瓶回来，顺便带瓶可乐。小明，去年我们没有庆祝。去年小猪仔没吃到我做的年糕，这个味道我想了一整年了。小猪仔很孝顺，每年过节都要这么远的回来看我。他工作的城市很远，我很心疼他，也很想他。阿婆，小猪仔回来了。不过，不过，我又是在乡里做了年糕。做好了。你在这等了多久？我都忘了等多久。你要我冷冷清清的过年，那我还是选择闹哄哄的亲戚吧。其实跑腿也不是啥苦差事，跟家里人一起忙才叫过年嘛。还有谁要下单？都是给你做的。我们在这十个。行，再给你做。有一位客人要加入我们的年夜饭礼。新年快乐！爸，你一个人在外面，要好好照顾自己。和一家人在一起是最开心的，一起吵吵闹闹才是幸福热闹。回家的路有多难熬，家的味道就有多浓。点滴滋味，浓浓年味，你的年味藏在哪句心声里？